每次看评论，总感觉很多小伙伴对我国楼市的认知那是基本没有，尤其是由于部分小伙伴并不在大城市，再加上被很多不懂行的自媒体一忽悠，那就更加错得没边了。今天我就给大家普及一些关于我国楼市的真相，内容比较多，想到哪里说到哪里吧。很多人一提起买房，印象就是要还房贷，当一辈子房奴。但是其实在一线城市买房，真正的难点还不是买房之后的房贷，或者换句话说，还贷款本身在一线城市就是一件门槛挺高的事儿，不是人人都有资格还的。因为在一线买房最重要的是首付，一线城市的工资大家也都清楚，普通毕业生起薪10000是常事儿，真到了动买房念头的年龄，基本也都2-3万一个月，也就是家庭收入大概50万左右，按照这个收入可以从银行贷个300-400万。所以在一线城市买房贷款不是难事儿，真正难的是首付。目前一线城市远郊地铁的小两居，或者稍微近点的老房子一居，首付大概需要200万，这个就是一线城市上车的门槛。这个门槛高不高，你们心里应该有数。如果仅仅单靠自己，即使是大厂码农毕业起薪40万，除去房租和日常开支，要攒够200万也要很多年，这还是在房价不涨的情况下。所以大城市月薪10000但是家里有房，和月薪40000家里无房也无法提供首付，后者的幸福感不一定有前者高。这些年清华北大的毕业生越来越多的离京，甚至离开一线城市去二线发展，就是这个原因。大城市买房更多的是靠家庭的支持，而不是靠自己的能力。而说到根上，就是资本的回报率普遍比劳动的回报率高，大家可以自己想想是不是这样。是年薪100万容易，还是房子涨价100万容易？一线城市攒首付要比二三线城市更难的一点是，资金是反向流动的，是从低收入地区向高收入地区转移。举个很简单的例子，小县城收入3000房价6000，大城市收入30000房价60000，同样是工作200个月可以买100平的房子，看上去好像没啥区别，二者攒首付的难度应该差不多呀。但是问题来了，在小县城里你是多个人一起攒，甚至有可能三代人收入水平都是一样的，你爸妈你们两口子收入都是3000，全家一起发力，这样攒起来就快得多。但是在一线城市不一样，大部分在一线买房的都是外来人口，家里的父母是拿着二线甚至是小县城的收入的，也就是说资金是在从低收入地区向高收入地区转移，这种流动方向跟外出打工然后把钱寄回老家买房是完全相反的。在县城攒首付和在一线城市攒首付，二者的难度不在同一个层级上。而且从另一个角度来看，一线城市是通过房地产抽走了三四线城市的资金，大家品一品是不是这个道理。我们的媒体甚至包括我自己经常看的一些大号，都在给年轻人宣扬一个先上车后置换，逐步在大城市站稳脚跟的路径。比如说可以先买一个300万的房子，然后换600万，再换1200万，这条路在之前是可以的，但是现在不行了。原因也很简单，政策调控把贷款堵死了。有些小伙伴可能会疑惑，不是说首付30%吗？1000万的房子应该可以贷款700万才对。其实真实情况是，贷款的价格是按照指导价来算的，1000万的房子指导价700万，70%贷款其实就只有500万。那些出台了指导价的城市房价普跌，就是这个原因，30%首付直接变成了50%首付。北京这边呢更狠，普通住宅首套首付 35%， 二套首付是 60%。 而普宅的标准是多少呢？468万以下，也就是说首套最多贷款303万，二套最多贷款186万。你们自己算算，那些自媒体说的把600万的房子卖了换成1200万的根本就不成立。而且就算调控放开了，可以多贷款了，按照现在的贷款政策，每贷款100万月供大概是6000，贷款500万月供就是3万，贷款700万月供就是4万。很多码农现在收入高，还4万的月供问题不大，但是注意，这个月供是要还到退休的，你敢保证十几年之后还能维持现在这么高的收入吗？可能有些小伙伴觉得1000万的房子在一线城市就算是豪宅了，但实际情况是根本不是。北京1000万的房子大概是这样：一、顶级学区60平破小区，位置很好；二、学区不错好小区60平，位置很好；三、一般学区一般小区80平，位置很好；四、没有学区一般小区120平，位置一般；五、没有学区好小区140平，位置很偏。所以看明白没，1000万在一线城市买房基本就是这么个样子。这里面每一套房子都有很明显的缺点，要么小，要么破，要么没学区，要么位置偏。换句话说，即使千辛万苦终于买了1000万的房子，你还是得换房。如果要说真正买了之后不用想着换房，
可以舒适的住一辈子的。我们都不谈别墅、大平层这种层级的房子，也不用谈自己一套、父母一套这种二线城市的常规配置，仅仅是简简单单能满足一家三代人居住的140平三居带学区、小区品质和位置都还不错的房子，价格大概是2000万以上。普通的工薪阶层能有多大概率能赚2000万？你们可以自己品一品，这个账算起来很简单。所以普通工薪阶层一定要放弃不切实际的幻想，不论你怎样努力，在一线城市你的居住条件一定是不满意的，你一辈子都会想着要换房。工薪阶层永远住不爽的这种情况以后会不会改变呢？这几年大家也都知道，国家对于楼市的调控是逐渐收紧的，到了2021年，重点城市的楼市调控达到了前所未有的高度。但是大家自己可以在评论里说一说，对比3年前自己所在的城市房价是涨了还是跌了。就拿北京举例子，北京2017年后就算是全中国调控最严的城市了，没有之一。二手房可能因为楼层、税费各有差别，可能很难精准的反映实际情况。咱们就说新房价格走势好了，石景山区当年的神盘中海环宇天下，2019年一期开盘6万出头，2021年开盘4期7万5，而2022年拍出的位置更差的浏阳府地块，官方限价上调到了9万。朝阳区崔各庄地块，2019年开盘的中海望京府现价 6.89 万，去年开盘的崔各庄三杰就开始卖8万多，而2022年拍出的崔各庄地块官方现价是 8.8 万元。海淀2019年开盘的西山锦绣府现价 5.86 万，今年打算开盘的位置更差的幸福里已经上到了8万，而现在打算开盘的永丰地块也都卖8万多，还有大兴、黄村、西红门、亦庄、河西基本上也都从2019年限价5字头上调到了现在的限价6字头甚至7字头。这两天粉丝见面会的时候我就说，看到现在这些新房遍地7、8万的限价，我是真心怀念2019年海淀温泉三杰5万多、旧宫5万多、亦庄河西5万多、西红门5万多、崔各庄6万多的时代。大家注意哦，这些新房的限价是官方定的，代表了官方认可的价格，跟市场炒高的二手房没有关系。在调控没有丝毫放松的情况下，新房的限售价格2021到2022年对比2019年要高了不少，这是不争的事实。这也就是为什么我说一线城市的工薪阶层一定要放弃幻想的原因，不要觉得自己这辈子能住上满意的房子。对不起，天时地利人和都不站在你这边，如今这个局面我相信不是绝大多数人想看到的，但是实际情况也就是如此。大城市生活从来没有容易二字，长安居大不易，自古以来就是如此，国外也差不多。交通网络的发达，人口迁徙难度的降低，叠加国运的崛起，使得我国大城市居民的卡位竞争愈发的激烈。当然换个角度想其实也没啥的，大城市居住条件差，竞争压力大，但资产增值快，机会多，实现梦想的概率更大。小城市机会少，赚不到啥钱，资产增值慢，但是居住条件好，竞争压力小。想过哪种生活也都是诸君自己的选择吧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到这儿。